谢谢。今天是长沙梅西舞最后一场演出，非常感谢我们长沙热情的观众剧迷对于我们的爱和热情，谢谢。因为中国原创音乐剧有了今天的一丁点的成绩，或者是有这么多的热情观众能够支持中国的音乐剧，是与长沙这个地方是开始，是从《深入人心》这个节目开始。那个是2018年的冬天，跟我们剧里的这个冬天是一样的，我们很艰苦在录制，一群热爱有志向的一群兄弟们跟着我们湖南台最牛的导演组，我们一起创造了一个非常奇妙的《深入人心》这个节目。所以我很感谢湖南卫视这个节目，湖南卫视以及长沙这个神奇的地方，把音乐剧让更多的人知道，所以才有这么多的观众，热情的观众到剧院看我们的中国原创音乐剧。我们这个原创音乐剧其实真的说起来很难，很不容易，能够让大家能够坐2个多小时不看手机不走，其实还蛮难的一件事情。因为现在所有观众的，对吧，审美以及大家都很了解，从网络平台上看到了很多很多国外的优秀的音乐剧。那今天大家，我觉得我还是很欣慰的，谢谢大家。特别棒。然后我也非常感谢，我特别想感谢我们的新加入的我们的舞者，新加入的所有的演员，他们在很短的时间内，对，跟我们去重新复排，然后跟场上的观众见面，所以大家给他们一点掌声。当然，我们这部音乐剧我们还会后续还会去精炼的去调整，我们还会来到梅西湖大剧场。谢谢大家。再见。不要走。还有，跟也希望大家帮个小忙，我们一起合照一张。好，那我们请大家打开自己的小星星，小星星，小星星。好，有请我们摄影师，耽误大家一点时间啊，谢谢。那我们一起喊，在远方，长沙再见，好不好？好。在远方，长沙再见，好吗？一起来，预备，一、二、三，再见。谢谢大家。我们这部音乐剧我们还在巡演当中，后续还会去上海，然后还要到武汉啊等等，大家可以，哎，如果好看的话呢，一定要发到自己的朋友圈宣传啊，宣传好不好？当然要，如果要在微博里边宣传也感谢大家，谢谢。